躲猫猫之躲避变异奶奶，请选择游戏模式。游戏背景：今天你们正在公园里滑滑梯，却不知道有一位变异奶奶朝着你们走来了。听说变异奶奶是最喜欢抓小朋友的了，听说只要是被她抓到，会永远的被关进小黑屋里的。不过大家也不用害怕，我知道变异奶奶是最喜欢小红花的了。扔几朵给她，她就会很开心，会和你成为好朋友的。不过你们躲藏者需要在规定时间内躲避变异奶奶的抓捕，请抓紧时间吧。我的妈呀，我可不想被变异奶奶给关进小黑屋里呀。不过还好我有爱丽丝符，去找个隐蔽的角落变小藏起来。我还小，还不想嗝屁啊，让我看一看藏在哪里才安全呢。Hello， 我是3号玩家。躲猫猫也太有意思了吧？要藏在哪里呢？想抓到本王子可没那么容易，我可是躲猫猫高手啊！竟然不给我喜欢的小红花，看我不把你们全都给关进小黑屋！不好了，抓捕者来了，大家小心。好的。继续去抓其他人。